我跟你说多少回了，忙你的去吧，我自个儿在家等着你们小胡爷就行。想和你比武，有什么好比的？想和你比武。我是小公爷，你是侯府的下人，我真跟你动起手来，那传出去岂不是笑话呀？我手下留情。哎，你手下留情？我他妈刚从前线回来，什么阵仗没见过？我能怕了你？咱们比比看。蹬鼻子上脸是吧？要不是打狗还得看主人，我现在就抽你，你信不信？啊，兄，怎么着？哎呀，你什么时候回来的？前方战事如何？怎么说？小弟刚从前线回来，你看甲也没回，这甲也没有卸，抽筋扒黄过来见你啊！哎，你小子虚伪！走走走走！哎呀，牛！哎呀，真是神情如燕，脚底板从来没这么松快过。夫君的脑子啊，就是好使。哎，夫君说这叫什么来着？夫君说这个叫拖鞋。拖鞋？拖着走的鞋，这叫法还真贴切。哎，夫人，我们照着样子给丫鬟也做一些吧。丫鬟穿这个像什么样子啊？主人穿着显得随意、享受和高贵，丫鬟一天到晚踢里踏拉的，成何体统？哎，那给老四做一双。老四那性格风风火火的，一不小心能把拖鞋踢出2里地去呢。倒是可以给齐郡主做一双啊，他的品味和气质才配得上咱们家拖鞋。行，那我让栓子准备些材料去吧。哎，扭着走啊！扭。这皇上也不知道听的是哪个谋臣的建议，下圣旨让苏定方将军暂时歇兵，以静制动，坐看半岛风云。宜于伺机而动啊，所以前方并无战事。我呸！还哪位谋臣？这100%是兰陵公主跟她皇帝哥哥嘀咕的，还不是相信了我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银行小科员的战术？不过还好，这次啊，几个月的军事拉练下来，我把子豪兄教给我的学问，尤其是算术，全给运用上了，真他娘的不胜其美啊！这不家都没回，我就赶紧跑过来拜谢子豪兄。如此可教也啊！真是半年不见，刮目相看。如今这德昭兄皮肤更加黝黑了，说话更加粗鲁了，想必这饭量也更大了吧？那是，廉颇要是跟我生在同一个时代，我吃顿饭吓死他。哎，可惜呀，空有1肚子饭量，却无处消食啊！要不是苏定方将军听了那个乌龟王八蛋的建议啊，我还真想上阵杀敌，为国建功啊！啊，对了，那个牵牛龙武将军唐连公，就是吕国公的嗣子，平时傲得脚丫子朝天，这回呀也被咱的学问给唬住了，硬是要拜我为师呢。你也要收徒弟吗 ？No， 算术是天下奇学，怎能交给他呀 ？No， 你从哪儿学的？子豪兄忘了，你每次说不的时候说的都是 No。You still remember？啥 ？Sorry， 说岔了。德昭兄今日凯旋归来，小弟我自然为你接风洗尘啊。咱们一会儿去长安大街上找个大排档喝两盅。大排档是什么？去了你就知道了。走吧。哦，再抽一口。哎，夫人，你说齐郡主会喜欢吗？他当然喜欢，这么好的拖鞋，他穿上啊，一准乐开了花。要不，咱给兰陵公主也送一双？我知道你看她不顺眼，可她平日对咱家也还不错。你这个耳环可都是她送的，要不给她也来一双吧，只当是还个人情了。那夫人干脆给全长安城的达官贵人一人来一双算了。瞧你这阴阳怪气的，还跟我赌上气了。我要是有那闲工夫，我还不如开个铺子，保证供不应求。要不，咱真开个铺子？放在花露水的店卖。行啊，这如此一来，无本万利。反正闲着也是闲着，咱们呀就鞭挞个几百双，
大赚一笔。皇兄今日是怎么了？一路走来，先是夸鸟，再是夸草，现在又夸上了竹子，如此雅兴，莫非是有什么喜事？皇妹可算问到点子上了，都快把朕憋死了。前方苏定方将军传来消息，说半道风云突变，不日战机即将出现。皇兄有此等好事，直说便是，何必遮遮掩掩，弄得云里雾里的？懂什么？这叫军心难测。我看这根本不是什么难测，分明是叵测。管他难测还是叵测，神秘就好了。言归正传，这王子豪把这坐收渔翁之利、隔岸观火的策略玩到了极致。我大唐不费一兵一卒，就可坐收渔翁之利。这子豪啊，真是个人才。岂止是个人才，简直就是鬼才。咋了？这就有问题啊？哦，好酒啊，相当不错。这是高度酒，差不多有60度吧。我都好久没喝到这么纯烈的酒了。子豪哥，这么烈的酒你还说不错啊？好酒。老板娘，拿个蜡烛来。哎呦，客官，这风和日丽的，要蜡烛做什么呀？叫你拿你就拿，信不信我把你的裙子、拖子给掀了？你看什么呢？啊！我没看什么呀。德昭兄，你看人胸干嘛呀？我还没来得及看呢。你就是看了。哼，这旗上3寸，风鸾起，不是胸是什么呀？那这样好了吧？这样是没看。旗下7分雀桐油，更是看不得的。德昭你，好了，这样他什么也看不见了，他就跟瞎了一样啊！你去拿吧。你也给我小心点儿。啊，婶儿，蜡烛。哎，没事啊。来，德昭兄，我给你变个戏法儿。看啊。刚才是什么声音？胆敢惊驾！禀皇上，是工部在施暴火药。子豪啊，子豪，你可真是害人不浅。火药，威力如何？威力无比呀，皇上，就连工部的火药库都被炸毁了，就是试验的民众也死伤数人。这么大的威力，天佑大唐啊！吾皇万福齐天。传令下去，在城南人烟稀少之地筹建火器严级署，由工部曹尚书牵头，皇家亲信监察，禁卫军负责安全事宜。我大唐第一个火器严级署正式成立。诺。哦，3味真火！哈哈，子豪兄弟怎么弄出来的？你们这是，哎呀，天干日燥，小心火烛啊！你这个妇道人家，找打！你还看？德昭兄，你再这样看人家胸的话，你就去那边坐好不好？不要老看人家胸嘛。我他妈接着比。好了，老板娘，我有些事儿想问你一下。来，请坐。不坐。愿意站着就站着吧。
死酒是你酿的？我夫君酿的。哎，你是不是不看着我就不会说话呀？啊？哦，那我转过去，我转过去。你夫君是哪儿人啊？本地人，桑家庄的人。那你们这个小店开了有多久了？刚开张啊，差不多1个来月。你夫君是不是去过陈家庄？是。你脸转过去。史乐，你怎么知道他夫君去过陈家庄的？我不光知道他夫君去过陈家庄，我还知道他在花露水作坊干过工匠，是不是？是。你们俩都把眼睛给我闭上，闭上！你们偷了花露水作坊的工艺出来自己开店，你们夫妻俩都真会算计啊！啊！哼，蒸馏的方法我们是从陈家庄看来的，但是呢，张生，陈家庄是嫂子的娘家吧？对啊。大胆，偷师学艺，招摇撞骗，信不信我把你的男人撕了下酒？啊！你还看？算我没长记性。哎，别理他，咱们继续说啊。你刚才说到但是什么呀？但是老娘我没有照搬他们的工艺，老娘我改进了。改良。实不相瞒啊，我正是花露水作坊的老板，这位是程府的程小公爷。你放心，如果你们的作坊里的工艺与我们不尽相同，我绝对不会为难你的。曾和正，话不能这么讲啊。虽然说他是改良过了，但他毕竟是偷师在先呀。要人人都跟他这样的话，天理公道何在？哎，好了，你闭眼，我们先看看再说嘛。那老板娘，怎么样？不比夫君的手艺差吧？夫人的手艺可比夫君的精细多了，这小巧玲珑的，正适合女儿家穿。你的呢？给我看看。拿来，给我看看，快！你这拖鞋跟你上次做的卫生巾差不多。夫人，你别笑我。哎，行了，你别编了，你编了也卖不出去。这样吧，趁着天色还早，你把这一双给齐郡主送过去，他一定高兴的不得了。那些呢？我编呗，快去吧。哎，曾豪生，怎么样？太厉害了！这哪能说是改良，这绝对是创新啊！我完全被你们这种简单有效的工艺流程打败了，既简单又高效，还能有效降低成本。你还看？啊？你也不学好啊？学那死胡子！不看了，我也不追究了。只是你们这个作坊的工艺流程真是比我那个好的太多了呀！好吧，以后你们呢就安心卖你们的酒，我保证不会有人来找你们麻烦。我看啊，你们俩倒是挺麻烦的，以后记住了，非礼勿视。哎呀，这大唐男人怎么都这副德行啊？我看他们俩也就这点能耐，没事，就赶紧回吧。早点回吧。走。不。啊是。孙大叔，不是我说你，我知道你待人啊宽厚大方，但也不能助纣为虐呀，这就该惩治才对。惩治什么呀？算了吧，人家也是靠自己努力弄出来的呀。酒你也喝了，还喝得挺美。哎，算了，以后这事儿就别再提了，走吧。便宜这妞了，照我以前的性子，敢调戏我在先，我非撕了他！夫人，哎，怎么样？送
送去了吗？送去了。齐郡主说喜欢的不得了呢，说还要1双，还想要？那明天再给他送去5双，让他换着穿。夫人，你做了这么多啊？那当然不是我做的，难道是地里长出来的？夫人，我回来了。夫君，你回来了，正好，快看看切身今日的成果。你编这么多这玩意儿干嘛呀？不当吃不当喝的，放家里边还能下崽啊？卖呀！刚才二女给齐郡主送去了1双，她喜欢的不得了。咱如果做这拖鞋生意啊，一定红红火火的。我早就跟你说了，这东西不能外传。你倒好，送也就送了，你还惦记着卖？咱们家缺这仨瓜俩枣的吗？那凭什么只许夫君养鸡，却不准妾身卖鞋呀？再说了，咱当初买园子的时候，齐郡主帮了那么大的忙，这送人家几双拖鞋有何不妥呀？我没说不让你送他拖鞋，你送也就送了，但是卖我看还是免了吧。这东西是本小不假，可是利也不大呀。你卖贵了遭人骂，卖便宜了你又搭功夫，不值当啊！你现在啊，就是一时兴起想编就编吧，编几天就编烦了，咱也不能为这点小买卖再开个作坊吧。被夫君说的都没兴致了，罢了，明天啊就把这编好的几双送人吧，就当是送人情。别不高兴嘛。哎，这老四，一天到晚就慌慌张张的，这越大越没规矩了。我听着不像是老四。叮铃铃铃铃，朝廷来人了。朝廷？看看去，看看去，你有看？大人久等了。苍梧县王修、王子豪接旨。奉天承运，皇帝诏曰：王修发明火药，为我唐朝立下旷世奇功，本应封地进爵，但因火药欠妥，累积仓库被毁，工匠死伤无数，朕权衡功过，决定封地500亩，不加官，不进爵，钦此。500亩，我靠！臣领旨献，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起来接旨吧。大人辛苦了，恭喜小侯爷了。同喜同喜。哎呀，这天这么热，还不给大人备一瓶酒花玉露？哎呀，看我这说什么呢？弄点冰糖葫芦给大人消个火吧。下官此次代表朝廷公干，不敢造次，还望小侯爷见谅。啊，见谅见谅。哎呀，大人一看就是爽快人，你我甚是投缘。刚才忙活半天了，也没来得及招待。如若不嫌弃的话，粗茶淡饭用完再走。时辰不早了，下官还要赶回去交差，不敢耽搁呀。啊，告辞，告辞。大人慢走。哎呀，真他妈的清廉，我这3观都要改变了。真是我光宗耀祖的好夫君，有了这500亩啊，谁还惦记云家那破地儿啊？也不知道妾身哪辈子修来的福。夫君好，夫君妙，我的夫君呱呱叫。老爷夫人，不好了，不好了！那东院养的蛆跑出来了！啊？你啊？老爷夫人都爬出来了！去你三姨夫的，怎么说话呢？老爷和夫人都爬出来了，你爬出来了。哎呀，别踩着了，别踩着了！我怎么跟你说的？不是说让你盖严实吗？你这都爬出来，多恶心呐！哎，这脚，对不起，快，把鸡都赶过来！赶鸡干嘛呀？还嫌不够乱的？让鸡吃蛆啊！别都糟蹋了！小侯爷这那神人，不准你放鸡！不来了！
这一集，王子豪教会了兰陵公主如何用收购鸟嘴的方式来拖垮吐蕃的粮食生产，从而达到不战而屈人之兵的效果。下一集里，王家的蒸馏工艺外泄，雪影纠结着人马准备平了酒楼，大唐女子黑社会的爪牙进入。这好端端的生财之道，哪能让别人捞了便宜啊？哎，夫人别冲动，我是另有打算。什么打算啊？